我們打開客戶信息錄入單頁面，錄入客戶名稱，可以一次性錄入多個客戶數據。如果我們需要修改客戶信息，直接錄入客戶名稱，系統會帶出曾錄入的數據，直接進行修改即可。再錄入客戶的享有的折扣，如果客戶沒有折扣，則不需錄入。我們這裏錄入一個狗舌。錄入完成後，點擊提交即可。再打開客戶信息錄入單查詢頁面，可以查看錄入的歷史單據信息。打開客戶信息報表頁面，可以查看我們所有客戶的信息，也可以刪除和停用客戶。注意，客戶欠餘款不為零的客戶不可刪除。